当我们的政治人物、我们的大学、当我们这些贵族、名校、专家、教授不断的证明自己的无能、无知、无耻的时候，人就会把希望、期望、目标、方向放到其他的地方，我们就会开始怀疑这些贵族、这些掌权的贵族、权贵是否值得拥有这些权力跟政权。我几乎每次在节目上讲到台湾之光四个字的时候，都是在吐槽台湾人怎么会把这些左派当成是自己的偶像，什么林书豪啊、波士顿的五米之类的。这次真的是台湾之光了。如果你是华人的话，你应该要谢谢这个人的父母，他们教出来一个好儿子，有正确的价值观，正义不妥协，而且不愿意加入左派的议程，还亲自领导抵抗左派。这个人叫做 James C. Ho。何俊宇是川普指派的联邦法官中的其中一位，现在在联邦第五巡回法院当法官。他说从现在开始，他不会再雇用耶鲁法学院出来的法官助理或者是法官文员。他有权利这么做，他也应该要这么做。他在报道上面说得很清楚，耶鲁大学已经不是之前的耶鲁大学，已经不是之前的耶鲁法学院了。耶鲁大学不但无条件的接受所谓的取消文化，还积极的使用取消文化。他说，从今天开始，我不会再雇用任何从耶鲁法学院出来的学生来当法官助理。我认为其他法官也应该跟我一样。非常好，非常棒，台湾之光。很多人就会说，那耶鲁法学院也有其他很好的学生啊，你这个样子 不也是取消文化吗？不也是不公平吗？Maybe， 或许吧。耶鲁大学不管是在美国甚至全世界都是数一数二的常春藤学校，耶鲁法学院每年都把他们的学生送到各式各样很重要的职位上，政府的职位上。如果你的履历表上面写的是耶鲁法学院的话，那基本上你想去哪里工作你就可以去哪里工作，比那个什么陈志忠的伯克莱大学、蔡英文的康奈尔、马英九的哈佛，哈佛好像跟耶鲁好像是平起平坐，是不是？我不太知道，好像现在也是平起平坐的左这个样子。不过这些大学都是一流的大学，问题是为什么？为什么他们是一流的大学？因为他们的学术要求、他们的历史、他们的文化、他们的习俗，让这些学校跟世界一流的人才才做直接的连接。但是现在呢，现在这些大学的名字还代表着那些学校的学术要求、历史文化跟习俗吗？跟十年前、二十年前、三十年前这些学校的名字代表的意义跟现在是完全不一样的。以前那边出来的律师在乎的是正义、是事实、是道理、是逻辑，现在他们教出来的学生是连男人跟女人都分不清楚的，连男人能不能怀孕都回答不出来的。所以如果你身为一个第五巡回法院的大法官，你看到这个样子的情形，你也会告诉自己说，对，这些学校或许曾经代表很好的名声，曾经有很好的历史，但是现在真的是已经腐烂到一个境界了。他们已经把耶鲁大学的内部的内容全部弄出来掏空，穿着耶鲁大学的外皮在外面作威作福，跟那个周迅演的那个电影《画皮》一样啊。这些大学已经不是以前的大学了，只是有同一个名字而已。所以从现在开始不会再有特殊待遇。我之前在台湾工作过四年，大家也都知道美国的留学生回去的话都很吃香，英文又好，又是我又 FIDM 毕业的，工作很好找，面试几家就中几家。我选到那家公司，当时我的总经理就跟我讲说，你从美国回来的啊？哦，在美国读设计学院啊？要是我的话，我不会雇用美国回来的。你们每一个都拽得跟什么一样，每个都以为自己要做什么革命性的设计，对于市场、经济、估价、报价都不了解，甚至对于布料的成分、进货出货的税金、做工这些基本的都不了解，只会画一堆做不出来的、太贵的、没有任何大脑的衣服而已。然后他是对的，很多的留学生就是用从美国回来的这个称号来招摇撞骗，做到比一般人高的位置。所以人一定要自己努力才可以。我花了四年在那个地方，我学到了非常多的东西，然后最后也在老板跟总经理认可下，
当他们觉得我准备好了之后，我当上了设计部门的经理。我当时就有这样的自觉，就是学历跟学校的名字只是父母追求的，其实一点用处都没有，而且不是一个品质保证。讲我的例子，或许大家比较模糊一点。那我讲另外一个例子，大家都经历过的，跟 COVID 当时一样。COVID 当时的时候，我也很害怕。绝大多数的情况下，我是会相信那些专家教授的。我认为说，他们读了这么多书，做了这么高的位置，有这么多经验，懂得一定比我多。绝大多数我应该会听他们的建议，什么戴口罩啊 ，six feet 啊，不要去很多人的地方啊，甚至疫苗，然后什么阻止病毒扩散，我对这些东西完全没研究，所以我应该就会相信他们。然后 COVID 之后，我可以说他们完全失去了公信力，他们说的东西我几乎不可能相信。COVID 之后，如果 Dr. Fauci 跑过来跟我说现在有个疫情太严重，所以说你要打这个绝对对你无害的疫苗，然后旁边有一个非洲来的巫师跟我说，就是穿着羽毛那一种，跟我说：“哎呀，我们只要清炖三磅的羊肝，然后还有五颗蝙蝠的眼睛，不需要喝清炖完倒掉就好。”我就是宁愿相信那个非洲来的巫师，我也不要相信 Dr. Fauci。我觉得他在医疗的专业知识上面，绝对比 Dr. Fauci 还要强。他们一次又一次的骗我们，一次又一次的搞错事情，然后用一个感冒造成各式各样的政治迫害跟强制夺权，我没有任何的理由要再相信他们。那今天非常难得，好新闻不断，我们要从这些政治人物身上学到的东西就是坚持，坚持的不能妥协的传出基督的价值观。为什么教会甚至整个基督教基督徒会变得这么没有公信力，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守护我们的价值观。我们看到弟兄姐妹犯罪了啊，做没有道德的事情啊，没有关系啊，那他家的事，帮他祷告就好，合一最重要，这是圣经的教导吗？如果真的是我们这样做，那也就算了。我们最常做的反而是在背后八卦，在后面看笑话。那些非基督徒的人会怎么看我们？我们就会是一群又犯罪又虚假合一又在背后讲八卦没有任何底线的一群人，造成的就是我们失去我们的公信力。如果别人问我们一些问题，我们都没办法回答，我们只会说就是不能堕胎啊，就是不能同婚啊，就是不能共产主义啊，就没有这样讲，耶稣就这样说的嘛，不然。而我们没有办法去解释为什么不能堕胎，为什么不能同婚，为什么共产主义是邪恶的。别人很简单的理解就是基督教什么也没教，基督教只是一个他们的心灵寄托，他们只是讲得好听，但是他们说一套做一套，他们所谓的圣经他们自己根本没读。最可怕的就是我们自己没读圣经，然后慢慢的被影响，然后认为说这个世界有在进步啊，这个世界在改变啊，所以神的律法也要跟得上时代嘛。这个世界就是在演化，一个进化，一个 evolving， 跟 Joe Biden 说的一样，的确人是在演化进化，我们随时都在 evolving， 但是我们只会有两个方向，每天 evolve 的更像耶稣，或者是变得更像世界。我们如果要像耶稣的话，我们就要在价值观的基础上面扎根扎稳，然后每天努力付出变得更好。感谢大家收看，我是 Ethan， 更多美国情报请持续关注 AI News。